今年转战内地拍戏的香港艺人李彩桦，前不久被指在与环宇公司的经纪约期间，曾被逼提供性服务。爆料人正是环宇老板林晓明的前妻赵雪英。2004年，李彩桦转投环宇，获得当时的老板娘赵雪英力捧。2010年，李彩桦向环宇赔偿400万提前解约，原因却不得而知。近日，环宇老板林晓明遭前妻赵雪英入禀法院追讨一辆名车，赵雪英才在庭上爆料称，李彩桦曾投诉林晓明逼他向其他商人提供性服务，他为救李彩桦逃出升天，遂要求林晓明与李彩桦解约，作为离婚协议的条件之一。不过，对于这个说法，李彩桦的母亲兼经纪人予以否认。阿英系肯做呢啲咁嘅咩服务嘅话，使唔使渠道成日俾人追债嗰只货噶咩？系咪啊？阿英如果系咁叻氹人啊，使唔使搞到咁样？李彩桦随即也在微博上转发了一则声明，否认提供性服务的传闻。关于环宇老板娘爆李彩桦提供性服务的内容，纯属相关媒体为获眼球效应断章取义的报道。在与前经纪人公司环宇的经纪合约中，李彩桦就有详细签订拒绝出席跟演艺工作无关的一切活动，关于提供性服务的报道严重失实。